车了，卖车啦！小朋友，你的车怎么卖的？那个挖掘机多少钱呀是10块钱。10块钱。这个救援车多少钱呀？是100钱。100块钱。这么贵呀？能便宜一点吗？便宜多少钱？10块。10块钱。那我没有钱，你先可以把车给我吗？可以。我不要这辆车，我要救援车。好的，谢谢你，我回家给你拿钱去哈。等着我哟。好。